迎收看《全民大觉醒》哦。今天现场为您邀请到的来宾是分析师林信富，信富好。主持人各位观众好，大家好。好，我们先来看到今天盘面上的大量股，包括了华新科、台积电、国巨、元大、沪深300、正二以及亚德克 KY。先来看到目前股价上涨的华新科认购权证当中，成交金额最大的是华新科国泰，而台积电的认购权证成交金额最大的是台积电群益，而国巨的认购权证成交金额最大的是国巨统一，而元大沪深300正二的认购权证成交金额最大的是沪深 2X 凯基。好，另外呢，来看到啊，亚德克 KY 成交金额最大的呢，则是亚德克凯基了。好，继续要来请教信富，如果我们来看到呢，现在啊，还有三个交易日就封关了嘛。如果我们来看到接下来的行情，其实是有一个统计的哦。我们来看一下近十年呢，台股封关哦和新春表现。好，封关日当天上涨的几率呢是高达了80%，开红盘当天上涨几率高达了70%。而如果来看到这个红盘之后呢？后十日的表现其实高达90%，其实的这个指数都是呈现上扬的走势，好，涨升的趋势之下，如果在这段时间投资人呢想要来抢这个红包行情，到底该怎么样来操作，锁定什么样子的族群跟类股呢？请教信富。好的，我想这个指数的一个部分今天呢是又再度的站到万点左右，那当然目前看起来是还没有站稳，因为大概我们现货指数来说大概就在10000点这上上下下来回去做震荡，因为10000点呢之前大概从10月份这个指数开始回跌以来大概有碰到2-3次，不过这2-3次大概都没有站稳，那这一次呢刚好呢也是在美股大涨的一个带动之下，台股又再度来攻10000点，所以我认为呢短线上在10000点这边呢会稍微开始出现震荡，然后呢持续观察后面呢包括像本周呢美国的一个超级财报收，另外呢还包括像中美贸易协商的一些进度等等这一些因素。那当然指数当然在10000点这附近关卡来去做震荡的话，那当然我觉得未来这2-3天呢大概到礼拜三这个农历封关之前大概是属于这个个股的行情为主，那个股上呢我们就必须要特别去留意筹码面的变化。那我今天呢有特别制作一张表哈，针对法人的进出，还有呢这个券资比的变化哈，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哪一些潜力股哈。那这张表呢，我们是采取哈，上礼拜5天哈，外资加投信都是净买超的哈，然后呢融资减哈，然后呢券资比20%以上，你可以发现呢，大概都是近期的强势股哦，包括像泰鼎 KY 哦、稳茂哦、翼龙电今天还在创新高。然后呢，台表科哦，这个我们之前大概30几块、40块跟大家报告，最高冲到49。易华电哦，上礼拜是礼拜四跟大家报告连涨2天哈、哦。那当然这些短线都大涨过的，我们刚刚有提到哈、哦，大涨过的都先不用过度去做一个急于过度去做一个追价，那反而呢，在横盘区整理的股价还没大涨过，这我们就可以留意。比如说像创意，你看哦。上礼拜5天外资买了144张，投信买了103张，融资减更快，减了334张、那目前券资比呢大概是接近30%，那我们来看下一张，创意的话呢，除了这个外资跟投信买的话，你可以发现它其实这一波呢，如果相对刚刚那些创新高的个股来讲的话，其实它的股价呢还没有过高，上次的前高呢是216，可是你可以发现这边呢千张大户的持股其实是已经来到比上次216还要高的这个水位。上次你看这个红色的就是千张大户的持股，很明显的上周是增持的，而且呢水位比我们刚刚讲的上次216这个价位还要来得高。然后呢最下面这一栏是融资，融资的话呢虽然上礼拜四有增加，不过礼拜五呢对减得更快，退得更快，已经把礼拜四增加的部分给抵消掉，甚至还减得更多。所以你可以发现呢，像这样的个股原则上啊筹码比较好的话，如果短线上这2-3天呢个股要来冲一个行情，或者说呢大家想要做一个爆股过年的动作，我们建议先从筹码好一点的就是法人资金集中度高，甚至包括像千张大户啦甚至包括像其他一些我们参考的融资融券等等这些资讯来做参考。那在创意相关的权证，今天跟大家报告一档是由元富所发行的0330000这一档创意的认购权证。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条件
它大概目前的这个履约价是198.7哈，以上礼拜五的收盘价来看的话，大概是已经来到价内3.9%的程度哦，发行量还蛮大的，有10,000张哈，目前流通市场比例呢大概是5.5%哈，算是一档。在这个相关的这个创意的这个权证里面呢，算是一档还不错的标的。那我想，这个也是我们刚刚前面讲到的哈，筹码好的股票，特别是股价呢还没有大涨哦，还没有短线创高的，我觉得这个是可以留意的哈。那另外一个区块呢，其实大家可以很明显的发现哈，今天大盘虽然大概就是在万点附近震荡，但是盘面上几个主流族群。其实呢，还是不多的所谓5G 网通这个概念哈，我们可以早上看到一些个股来说的话，其实呢表现都还不错哈。那我们看到在网通个股里面，当然很多的是包括像12月份创新高的这个智邦，其实虽然说这两天的这个股价稍微是比较震荡一点哈，不过其实它还是在一个非常高的整理姿态啊，然后呢在稳步的这个盘间向上里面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哈相关的概念股里面，今天跟大家报告一下哈这个4906的正文哈。我们用一样的概念哈，就是说这个是千张大户的持股哦，你可以发现呢。它在这个12月底1月初的时候，股价最低呢，就是大盘跌到9319那一天，最低呢一度跌到21.7哈。不过随着隔周呢，千张大户持股开始增加，它就开始出现了明显的一个反弹哈。那上周呢是千张大户呢持股哈有稍微降哈，所以股价呢刚好什么稍微有点拉回哈，股价就刚好稍微有点拉回。那现在呢，千张大户持股又再度的增加了，而且融资你可以发现哈，这上礼拜连续3天，礼拜三、礼拜四、礼拜五哈，都对开始有小幅的减少哈，所以你可以发现呢，刚好它股价的拉回是搭配呢筹码的变化，包括像千张大户，包括像融资券的变化哈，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个刚好是什么？它现在股价的位置刚好就是从大概这一个多月、两个月的哈一个大量的整理区，大概就在这里那。这边的一个整理形态来说的话，我认为呢，如果我们从价跟量的变化来看的话，今天呢它又开始带量哈，有机会哦要来攻前面这个平台整理区的话，我觉得在网通股里面啊，很多的个股可能已经涨多了或短线创高，像今天很多光纤相关的股票哈，其实近期的表现呢也都还蛮强劲的，所以我认为如果就基期来看的话哈，其实股价位阶相对比较低，但是同样哦。能够搭上这个5G 网通哦，今年呢开始哦大爆发大成长的题材，那这样的个股的话，其实大家也可以留意哦。那相关权证的部分来说的话，今天跟大家报告一档哈，是由群益所发行的034586哦这一档正文的一个认购权证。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条件设计哈，它的条件呢，履约价是在30块哈，这一档稍微价位比较远一点，目前以上礼拜五的收盘价来看。是价外大概16%左右哈，那发行量呢是5000张哦，目前市场在外流通比例呢大概是8.7%左右，所以我认为哦，其实我们可以发现呢，这一波大盘从低点开始哦，特别是很多的这些大型的财报股哈，比如说像之前大立光，甚至包括像台积电哈，虽然大家看到去年第四季的财报并不是特别好，或者说呢，包括像台积电。哦，它第一季的财测其实 QOQ 呢是减20几%，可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反倒是呢在这个法说会开完之后，股价呢慢慢都从低档开始上来，这代表就是说，其实目前大家看的市场，今年可能会衰退，特别是第一季哦，因为呢卡到一个这个农历过年的关系，所以工作天数势必会减少。那工作天数减少的情况之下呢，可能营收的部分呢稍微哦，不管是从月的来看或从年的来看的话，可能成长性就比较不是那么漂亮。但是呢，虽然数字不漂亮，但是我们从股价的反应来看的话，却反而短线上呢都有出现利空出现的一个情况，甚至呢今天指数呢有再度哦来又再度来挑战这个万点哦，所以我认为其实虽然盘面的一个结构上来看的话哈，目前这个市场的多空消息还是有非常的多，但是我们就外资哦上礼拜呢一礼拜一口气大买100多亿，甚至呢期货的多单还创下近期的新高来看，目前我觉得从外资的角度来看，他们还是属于比较。偏多去看这个盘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哦。好，不过幸福，如果我们来看到，其实今天有一些跌升的族群出现了反弹，包括了涨价族群，矽晶圆、被动元件，包括了国巨、环球晶，今天呢这个股价都是挑战月线的反压，你怎么来看呢？
当然大型股如果大家只去看筹码的话，上礼拜呢带动指数从9319开始往上冲的，就是这一波之前跌深的，像是比方说像记忆体好了，包括像2408的南亚科，2344的华邦电，甚至还包括像2337的旺宏，大概呢都已经从一月初的这个低档区大概上来的过程里面，我想少则5%到8%，有的时候呢已经反弹10%以上。那同样的，包括像是矽晶圆，不管像是5483的中美金啦，甚至包括像6488的环球金，618的合金等等，也都开始呢有从底部上来的迹象。当然我们还是要持续观察呢，包括像一月份的营收的变化，还有包括像是第一季财报的一个数字。所以呢我建议这些虽然是去年大涨过的个股呢，可是今年的一个操作基本上短线急杀可能有强反弹的空间，但是要复制去年那种50%、1%甚至2倍、3倍的涨幅，我觉得因为今年基期比较高的关系，比较难去呢，像复制去年那种大涨的行情，先以短线呢区间操作为主哦。好，谢谢幸富的权证观察，也提醒观众朋友，权证是高杠杆的投资商品，有机会在短期间获得极高的报酬，或者是蒙受权利金损失。购买之前要先了解相关的风险，还有详阅公开说明书，可以多多利用券商的试算保障自己的权益。也祝您操作顺利了。而盘面上更多观察，广告之后马上回来。